嗨，大家好，我是 Liv。今天我们要开车去崎玉县的长镜町看枫叶。大家如果要从东京出发，在池袋有西武铁道的特急列车可以搭乘，所以交通上还算蛮方便的。刚去的第一间都已经没有位子了，还好第二间还有票。一开始听到没有船票，本来很伤心，结果停车场的北北介绍我们把车停到更便宜的地方，才发现原来另外一间还有票，而且停车费1天才100日币，真的觉得超级幸运。前面就是荒川，旁边就是这里的特殊景观岩蝶。等一下就是要搭这个手摇船。我看官网上的价格，大人是2000日币，但刚刚买的是1001日币。后来才知道，可能是因为今天的水位比较低，体验满意度会比较减少，所以价格才比较便宜。水が少なくてね、できないんですよ。だからこのここだけはこうやってあるよ。流れにここに来てもらって乗るということになります。ね。で今日みたいな。右側にね、これ岩畳って岩なんだけど、大きなやな。この岩そっくり隠れちゃうのね。左側前方にね、こう岩肌が剥がれてる秩父石壁っていう。船の前のこの緑がかった船ライン下りのずっと一番多い。一応その時はライン下りの営業も何もできなかった。来之前一直觉得长镜是很美的地名，特地查了一下这个名字的由来。长镜的念法是 Nagatoro，Naga 是长的意思，Toro 则是水深且安静的，所以长镜就是一条漫长且宁静的河川。で春は桜の方、どこ行っても桜見えますから。ね、もみじなんて言ったかな、
み以上だからな。なんか何十年経った後ってもそんなで、ここに船つまんなかった分な、まだ帰る道中とか旅行残ってるんで、一応楽しい旅行過ごせるよね。以上をもちまして一周の方が終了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下船后，我们来岩叠上面走一走。走在上面看，真的觉得很震撼，感觉会发现恐龙化石之类的。Golden days drifting far away. Light is leaving town. Colors fade, but I'm thinking we stay just for a little while. Let's lose track of time. Darling, stay for a little longer while I hold your time will wait. So just rest your head upon my shoulder. Nothing in our way is colder, but the day's not over yet. Summer nights, watch them go by as we fight off the cold. Holding you tight, you know just what I'm thinking. I don't want this moment to go. 岩石的上面盖了一座凉亭，这里有介绍长镜的地理环境，感觉是个自然景观很丰富、小巧美丽的景点。刚刚船夫也说，这里樱花季的时候也是非常的美丽。Perhaps one day I'll hit the lotto. Then my bills would all be paid. Money no longer would be a bother. 午餐我们进来了一间香鱼专卖店，据说这里是香鱼饭的始祖。这样是1人份的量，套餐是铁锅香鱼饭搭配日式小菜，红色淡淡碗装的是汤品。
长靖的味噌猪肉也很有名，老街的伴手礼店也都有卖腌制好的肉片。另外，这里的店家大多下午4点就休息了，大家来的话一定要算好时间。原本打算去一间猪排老店，不过那间才下午3点就已经全部售完了。我们走进了一间老街上唯一还有营业的店家，点了一份炖野菜和味噌猪排冻。这里的店家大部分都是年纪比较大的长辈在经营，所以都可以吃到很朴实的味道，没有太华丽的摆盘或者是使用特殊的食材，感觉就像是小时候的店，在里面用餐不会有压力，可以单纯的享受食物和安静的氛围。现在慢慢散步去离老街大约10分钟的月石红叶公园。这里的气氛还蛮浪漫的。每年11月份枫叶的季节，4点之后就会有点灯的活动。